我哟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昨天是谁说的不想见到我？你说话不算话是吧？啊，我本来是打算搬走的，但是后来我反思了一下，我们虽然处在不同的时空，但这里也是你的家呀、哎，你有权利按照自己的方式生活、嗯。这还差不多。况且啊，我们还在同居的适应期，有点小摩擦是很正常。 什么同居啊？我们是室友。啊，对，室友。照这么说，你同意我继续住下去了？干嘛要我同意啊？我又不是房东。啊，既然是室友，那不如一起吃个便饭。嗯、何正玉，你想要干什么？嗯、简单的，请你吃个便饭。便饭？ 你管这叫便饭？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说，你到底想要干嘛？你想多了，我是只是想跟我的室友和平共处，友好往来。你会这么好心？你以为我信吗？你看，这就是对我误解了。我也想借此机会，我们加深一下彼此的了解，方便以后的生活。你说是不是？请坐。不合我的胃口。 那什么合你的胃口，你都可以跟我说的。你不会没吃过螺蛳粉吧？没有啊。这个原理就跟煮方便面差不多吧。嗯。行，交给我。 再给我加个煎蛋在汤里，最好再来个鸡爪。看来是真没吃过呀。 嗯，嗯嗯我刚才百度了一下，这个确实是这个味儿、啊。嗯、啊、我那边还剩了一半，你要不要吃点？啊,啊，不用了，没吃。好吧。 你要是受不了的话，我去书房、oh,。呃不不，我受得了，就在这儿吃。<laughs> 好吧。<noise> 呃，我这、uh, 牛排，你真的不不来点吗？嗯，uh, 没事儿，我吃饱了。哎呀，我工作去了。哎<你>，你有事儿吗？你忙吧。哦。Uh. a <laughs>